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这几天呢，大家都在搜索韩国清纯女神林允儿啊，很多人都在搜索，就是大家啊没有订阅的呢，希望大家呀订阅一下啊。整个世界呢产生了一个疯传的效应吧啊，韩国女星林允儿啊，就是这个事件是真的吗？啊，我会把大家所需要的信息呢，放在这个视频当中啊，这个消息呢在社交媒体上引发了广泛的争论啊，让人怀疑啊，到底是不是让人可以相信啊？这个就像是韩国电视剧呈现的一样啊，韩国整个就是，别说就是韩国娱乐了啊，再红也逃不过这个，掌控吧啊，可能只有韩国艺人自己清楚，光鲜外表的背后呢，承受了多大的压力啊！林允儿呢，1990年5月30日出生于韩国首尔永登浦区啊，韩国女歌手、演员、主持人，女子演唱团体少女时代这个成员啊，2002年啊，林允儿参加过韩国 SM 娱乐公司的一个选秀啊。进入 SM 公司后啊，成为了一个练习生啊。2007年的8月底呢，她以这个少女时代唱组成员的身份啊，正式是出道啊。林允儿曾经就是来过这边发展啊，和这个连更呢拍摄了电视剧，叫做《武神赵子龙》啊。对于很多人来说，这个林允儿这个名气啊，要比其他几位少女时代的成员呢大很多啊。不过最近这几年吧，因为跟这个某些原因吧，林允儿这个消息呢也是少了很多吧啊。90年代出生的林允儿呢，现在已经30多岁了啊，在韩国女星之间的竞争呢也十分激烈，所以呢，林允儿现在这个情况呢不算是好的啊。那么今天这个热搜第一词条，韩国女星林允儿这个48分钟啊，整个不管这个消息是否是属实，林允儿呢一直被誉为啊是清纯玉女人啊，拥有着青春洋溢的外表和活泼开朗的性格，曾经俘获了多少少男少女的一个芳心啊！对于整个娱乐界来说呀，这是一个令人感到深感遗憾的这么一个不知真假的事件吧啊，这个女孩呢，千万不要进娱乐圈啊！确实是，光鲜亮丽的背后呢，可能掩藏着很多黑暗啊。很多人们只看到他们赚的钱来得很快啊，享受着这种追捧啊，豪宅这种奢侈品无数啊，可以看到这些呢。可是他们要付出的很多，我们无法想象的代价吧？啊，唉，这个实力和影响力呢，就是说众所周知吧。所以呢，这个事件吧，未必是真是假啊，不清楚。这跟这个韩国娱乐圈残酷的现实呢，是分不开的。互联网就是有传言称啊，即使韩国顶级的这个也无法逃脱啊，被某些规则包围着啊。很多就是有关的事件吧，因此呢，很多人担心林允儿会被这个某些人给盯上啊。那么网传的这个事件是不是真的呢？毕竟 AR 换脸技术啊那么厉害啊。毕竟网传呢，就是一个好像在这个首都繁华地段啊，购买了很贵的公寓啊，出道又那么早，受很多人喜欢啊，再加上这个唱歌、跳舞、表演等，十分优秀啊，资源呢肯定不缺。反正很多人就是不相信吧啊，所以呢，就是说关于林允儿这个事件吧，这样的事呢，大家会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啊，感谢大家收看啊，拜拜。